嘿，大家伙儿早喽！11月23号星期四，大家看，哎，来，干嘛嘛说？对面的 A 组的小伙伴们，来喽！耶！我们是 B 组，3公里快，2公里慢。今天是这边的休息日。有的说哎，我们要折返了，一会儿再聊。小伙伴们看日出，我们已经进入慢的2公里。今天的计划跟大家跑完15，跑完15的话，我应该是19公里，之后绕一圈跑回家。看前面的云，这个相机可能拍的不及肉眼看到的好看。小伙伴们看大阪城。小伙伴们，我已经跑完了19公里，快20公里了，然后一会儿回家还有几公里。看，今天训练有桌子，有补给，但是我没带水。一般到这个温度我就不喝水了，30公里我也不喝。那天我的皮肤衣就是放在这儿，就这个，我还给系上了，结果就消失了。啊，那个。我还给系上就消失了。大家其实每次都放在这儿没事的，这毛巾，这可能还是某个比赛的毛巾，不知道，还行吧。今天天气也不错。昨天我就说
像进入深秋，这边现在算是深秋，你们看这个银杏叶，然后进入深秋或者初冬，甚至深冬，有的时候阳光是很珍贵的。就比方说现在已经日出了，你们看这儿有好多人在吃早餐，我们看看啊，好像换了招牌，看这个新的饮品400日元，还行啊，期间限定，这么一杯20块钱，不到20吧。现在这么多烘焙的东西，bagel啊，他们开始卖 bagel 了。我跟家属都特爱吃 bagel， 他们这片假名地狱啊，贝咕噜，对吧？这片 bagel， 米粉使用，各种馅儿的，那这不错啊。看这里边这小环境，然后这边还有有小朋友就不拍了。这边还有坐在外边吃饭的人们，好多人，你们看前面的云，看怎么样？大波浪，虽然那边不是海，我的后边是海。行，跟小伙伴们聊会儿天，然后我跑回家的时候再跟大家闲聊啊。今天不错，状态也不错，伤已经基本没感觉了，加油干，加油干！哎，小伙伴们，我们要照相了。小伙伴们已经跑了19公里半，现在回家，到家应该是24公里不到。今天不跑30了。今天受伤的地方已经99%没有感觉了，就特别神奇，3天4天就好了。而且我也几乎没有降强度，像昨天的渐加速也没有保守。今天最后冲到了3分30，最后的1公里。我们一般就是规定一个集体的配速，然后最后1公里左右就放开了，给大家伙拍照。今天 A 组有平田先生，樱井先生，应该是翻译过来的话，因为我不知道翻译过来中文是什么，应该是樱井先生，樱花的樱，然后还有田中先生，他们3位4分的配速跑15公里。我到现在为止的平均配速是4分25，但是我前4公里是慢跑过来的，所以我们应该是在4分20以内吧，平均下来。刚才看见有很专业的小伙伴在这儿训练，还有教练给递水和计时，还是位女性运动员。我们团队的小伙伴也有人在用这个办法，就是用百元店那种挤沙拉酱那种瓶当补水瓶，比较容易喝。今天接着跟大家聊聊加跑量的事儿。我看了好多小伙伴发来的比赛的战报，几乎无一例外都是在跑量的上升以后有了很大的提高。真的，对普通人来说，跑量就是一切。这周上海马拉松了，是吧？好多小伙伴去。大家还记得东京马拉松赛前那天见到的澳大利亚来的华人跑团的跑友，他们也去。上海我觉得挺好的，我很早之前参加过，但是那个时候对我来说体验就没有那么好，因为我起跑靠后。上海起跑一开始的那段，包括前3-4公里吧，
最靠后的小伙伴不是那么友好，有点窄。就是他，就是对面跑的这位女性跑者。有时候跑完训练以后，你停下来停一阵子再起跑，会有点跑不起来的感觉。这银杏真好看。哪天早晨来这边吃早饭，训练完，因为现在也不像夏天了，训练完了以后一身汗，跟家属约在那个烘焙店。所以小伙伴们还是想办法把跑量加起来，就是你可以稍微激进一点，就不要很冒进就好了。激进是什么呢？就是不是说完全不可能受伤，受伤是难免的，因为你改变就意味着你的身体要承受更多的压力。那受伤了怎么办呢？就是自己感觉，就像我昨天结尾之前说的似的，我的感觉是我因为可能某一次下坡造成有些外八，然后扭了一下，然后用药泡脚，第二天就好点就跑。你只要保证你跑的时候你的感觉没有它没有更坏，就没事了。这是我判断的一个标准。如果你跑起来觉得它比昨天还疼，那就要考虑调整了。如果它是昨天的80%的疼，那恭喜您可以坚持下来，可以稍微降一点强度或者降一点距离。如果第二天您发现它又是前一天的80%了，那这就是一个好的激进的训练。有时候加跑量就是这样的，但是我今天跟大家分享我的心得，就是一定这个冬天我要把跑量再加起来。因为加完跑量以后，就像上周我说30公里的对人的帮助，并不是这30公里本身，而是30公里之后的心态。30公里之后的心态对人的帮助是巨大的。哎呦我的妈！你们口中的波士顿先生是吧？不是因为相机的问题，是因为这公园里的灯光显然是没有北京马路上的路灯亮的。有时候天黑的时候是有点麻烦，我得想想办法。有时候单次的距离增加，或者跑完强度课，或者说你的月跑量增加，都会让您的信心大增。但是这周末就比赛了，就别加了。今天是周4了，您可以考虑，如果周日有比赛的小伙伴啊，可以考虑明天做几组短距离的冲刺，找速度感就可以了。其他的之前这个赛季之前，我每次节目说了好多比赛前我的一些不成熟的小经验了。另外加跑量还要注意什么呢？注意营养。营养我还是我的建议，我觉得没有必要，跑者没有太大必要去吃额外的补充剂，就饮食做好。像我在加跑量的训练日，我会稍微把碳水加一加，就是中午也正常吃碳水，晚上不吃。早餐会稍微多吃点，然后增加奶的摄入。但是我增加的不是牛奶，就是牛奶保持跟以前不变，然后额外增加豆奶、坚果奶。
一般买这边这个杏仁奶，其他的没有变化，并没有比原来吃的多，然后会多增加一些水果。就是您还是那个原则，别吃撑了，你感受自己的身体。这加跑量是一个自己感受自己身体的好机会。就无论是训练变坚固了，还是受伤了，还是怎么样，都是一个自己感受自己身体的机会。就像我跟大家分享赛中吃能量胶，有的小伙伴说吃完没感觉，就好些东西，马拉松维新的东西也挺多的。您可以在平常训练的时候试试，你吃一个能量胶之后，你感觉慢慢就有那感觉了。行吧，咱们训练之后见了，我稍微省点电，大家加油干。11月23号星期四清晨7点40，今天我稍微有点晚起的，所以后来跑得多，一共是24公里，平均配速4分29，最快的1公里之前就跟他们跑的15公里，结束就是我的19公里结束，那1公里冲到了3分37。大家可以看我 Strava 有详细的数据，平均心率145，最大那1公里是174，功率218，平均步频199，平均步幅1.12米，垂直振幅6.4，触地时间176，消耗1200千卡。行吧，今天是第2个训练日，合练又圆满结束。昨天跟今天其实算是2个有强度的训练，明天轻松跑了。有时候冬训就是这样，加跑量也是这样。现在我跑完肯定是要比前几个月每次训练完要累的，但是这种累回家认真的吃饭也是就感受吃进东西以后，通过消化吸收，你能感受自己身体的恢复。大家就是慢慢去感受自己的身体，多了以后对身体的感觉就敏锐了，好吗？那最后还是祝大家能努力生活，健康平安。周末有比赛的小伙伴们都好运，都加油！这几天注意身体，注意饮食。那咱们加油干，明儿见。